我与龙王共饮酒，撒下甘露3000担，就让一切的妄想与我共舞。来，今天的工作餐：羊肉粉拌粉。今天的1号订单火鸡面，开罐午餐肉。我开的顺溜吧。今天又换了大罐的午餐肉，我的利润就会更高一点。一勺脆哨3块，加起来3块啊，脆哨是1块钱。尝一尝吧，它和火鸡面是绝配，现在就5块钱了。好了，来零天然纯预制5元火鸡面一份。起锅等下一个生意，但今天下着雨，估计不会有生意了。没有生意给自己弄点吃的，脆皮年糕，再来一点油。脆哨还吃得惯吗？特别喜欢吃哈。好，吃好了，谢谢。平台城见，拜拜拜拜。这个蘸糖也好吃。有糖，有蜂蜜。蘸蜂蜜，哇塞，绝了呀！来做2根烧烤味儿的。这个是怎么卖的？这个是我自己吃的。不好意思，没有。看着很好吃。我给你切一点。这边怎么做不了？来坐这儿。对，漏雨了，好吃。这份搞点蜂蜜，其实蘸白糖就可以了，这样蜂蜜应该更爽。来，甜的也尝一个，一人倒一个。不客气了。不客气，来随便倒一个。哦，甜的好吃。好，开工。一个豌杂，一个热干面。豌杂是半干面，烫一下。来，熄油灯了，熄油灯了。果然，煎到第9单就结束了，收工。这不还剩了几片午餐肉吗？压一压，下锅炒一炒。我还藏着有花生呢，油，来点花生，擀到饼上，好香啊！马苏里拉芝士，起个粘合效果。芝士粉也来点，提个味儿。烤酸菜稍微点缀一点，就是时不时吃个惊喜效果那种。最后烧焦酱。好嘞，拜拜，改天见。来盖上，锅里加油，先油煎一个，待会儿下一个干煎。哦，煎糊了。我去，煎另外一个，这个可不能坏掉了，应该凹了。来尝一尝啊，这个试制品就不给大家分了，好吃以后再给大家做。好吃吧？要我给你切点吧。来，真心可以。烧焦酱可以再少给一点，或者是用我们店里面自己炒的，降点盐度。好吃，我把这个能吃的部分也吃一点，焦了一半不是吗？把焦的那半撕掉，然后把剩下一半给裹起来。但是呢，这块其实还是有点焦。好吃哈。好，那么8月30号7月初8过生日了，朋友们，祝你们生日快乐！所以说要多看电视，这也是在一帆风顺学来的。好，吃完这口，宵夜去了。好，来吃宵夜了啊！又是若远夜光杯的包子，酱肉包，龙眼包子也来了。相比酱肉包，我更喜欢吃这个。第一个菜小煎鸡，香辣虾，这一个素拼鸡丝凉面。干一杯，干杯！香辣蟹来了，但我更想吃的是这个豆芽，真不错。好了，还有几个菜，但是不拍了，我觉得相机摆这儿挺碍事儿的，那就没见。嘿，我们天天见。